刚也特别提到这个台积电，在今天我们要请教志玲，的确重返千元大关哦，大家也是等了有好段时间了。不过我们看到台股大盘其实在今天也是带量往上攻，那么在昨天就站稳季线之后呢，大家也说接下来还有机会再往上吗？是我们金陵天下今年帮大家掌握大盘的行情，不管是波段还是转折都非常的精准哦。其实我们上次的节目就告诉各位，在九月份暴跌这里，我们就跟大家报告什么？会打第二只脚，当时分析的就是资金筹码。那刚刚廷浩其实已经跟大家讲到外销订单这些很好，所以基本面我们不分析，我们来跟大家探讨这个资金筹码的部分啊。十月份有没有机会持续性的向上？我们先谈这个技术面的部分哦。刚刚那个斐瑜有特别提到嘛，昨天站上季线，那其实以技术面的一个表态来讲的话，就是这关键四个字。跳空加带量，带量。那今天4000多亿，其实量已经放出来了。那我们上次跟大家报告，会打第二只脚的关键就是资金筹码，尤其在外资的部分。外资其实连四买，那今天盘后最新的数据买了347亿元，是连五买哦。加上今天的话，已经是连续5个交易日买超了。是，那你看最过去这段时间几乎没有连五买过哦，所以筹码的部分是有利的哈。那我们来跟大家讲一下，就是说，那接下来你到底要怎么上车？第四季有没有这个机会呢？我判断外资会继续买，因为呢，这个根据这个美银的报告，就是现在资金的部分，大型的资金有点卖过头了，所以其实我认为十月份唯一的变数就剩下总统大选，因为十月份基本上没有什么联准会的一个会议，所以如果你接下来要上车的话，我建议大家你可以去注意这两个时间点，因为经济部分没有什么问题，那现在大家关心的就是软着陆的预期会不会继续，那就是通膨不可以上来。这礼拜五有这个 PCE， 那再 PCE 对，那再来就是下个礼拜五的这个非农就业数据。那根据过去的历史经验，就是在联准会降息的前后的那个非农就业数据波动都会很大。这一次的这个非农就业数据非常的重要，是在下个礼拜。对，没有错。所以呢，这次的技术面已经表态了，所以如果有这些的因素，像上次大跌就是因为非农，所以如果有这样的机会的话，我建议投资朋友要把握这个机会去上车。把握机会可以进场，这样是是是。那我们再来跟大家谈一下，就是说，那接下来的一个国内的行情，资金有没有持续的进入的机会？因为现在又看到一个跟四月份很相同的影子，因为四月份当时我们国内就涨了电价嘛，那结果股市从五月开始一路涨，大家可能觉得怪怪的，为什么会这样子哦？那十月份要涨电价，为什么接下来资金有机会持续性的进入呢？我们来跟大家先看一下这则新闻哈。来，其实本周是我们一年一度的哈两度，就是4月跟9月会商讨要不要调涨电价。那电价来讲的话，因为这一次来讲的话，大概预估哈会调涨幅度大概是13%到14%，其实比这个4月份当时调11%还要再更多。对，这个幅度上看14%，是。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它这一次为什么一定会调涨的几率很大呢？因为现在台电的财务状况其实真的不太好，大概曝险的部分大概高达92%。那油价其实已经有跌了一段时间了。是。那如果油价一旦反弹的话，那成本上升，那这个油价的部分，它的成本的部分。财务方面一定会有些问题，所以行政院长其实已经讲到了要恢复市场机制，所以代表说那这个部分涨电价一定是势在必行。不过志玲，我们刚刚有提到其实全球包括美国跟中国大陆都是降息的嘛，那现在大宽松时代来临，你觉得台湾的央行会不会跟进降息呢？这个降息的几率其实我觉得是暂时性不会，就是因为这个电价要调涨。对，因为我们有些这个大户的投资朋友就在开始讨论，是不是钱要进去股市？因为上礼拜才开始打这个金融海啸嘛，那现在又开始刮这个通膨飓风。为什么会刮这个通膨飓风呢？因为我们现在台湾的电价哈，其实以亚洲来讲，几乎是全球是第五低啦。那韩国大概已经最近这三年已经涨了八成的电价，我们只有涨3%哦。所以其实这次来讲，我们可以来看一下涨电价对于这个股市的一个影响为什么会涨哦。我们可以看一下，当电价调涨的时候，物价、房价跟这个部分的涨幅影响，现在大概是在这个就是会涨10%以上。那我们看到物价大概就涨了50%，房价大概涨40%多，房租。那为什么会有这种情形？是因为其实不管是这个屋主啊，他就会开始把一些成本转嫁出去。像我在我家附近，我很喜欢吃那个鱿鱼羹面。鱿鱼羹面当时3年前才50块，现在一碗已经要75了。其实就是真的物价涨了50%。哇！那这个时候我们人民该怎么办？因为东西、房租、物价都在涨的时候，那钱只能够想办法抗通膨嘛。所以四月份涨电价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看得到，上次跟大家分析行情有机会止稳，就是啥卡都，就是外资的钱、内资的钱。那我们看到下面这边都是投信的买盘，ETF 的买盘，几乎今年全部都一直在买。
所以在涨电价之后，为什么这些买的力道又更强，造成这个上涨？其实就是因为全民要抗通膨，所以十月份涨电价，十一月开始有没有机会复制这个？我觉得非常有这个机会。如果要对抗通膨的话，到时候整个资金反而还有利于流入股市。对，那我们可以看一下投信这些的资金来自于哪里，其实要再搭配一个条件，我稍微去过去研究一下过去的历史，当通膨上来的时候，台湾一定要再搭配有钱去买，就是所谓的高额储蓄。好，那我们这边举个案例，过去上12682那个时候，我跟斐瑜都还没出生，那当时通膨呢调查过了飙破 5%，那当时超额储蓄率大概是 16.5%， 跟现在是一样的。好，那我们可以看到，当通膨当时飙上来之后，那资金全部进去股市，而且当时其实没有什么投资选项，只有房市跟股市，所以钱打进去之后就冲了这一段。那2012年这个地方有出现油电商涨，那我们看到这个超额储蓄都是持续性的增加，最新公告已经来到4.18兆了，所以在四月涨电价之后涨了一波，那十月份。如果再涨电价的话，大家可以期待钱是否又持续性进来股市。好，不过要请教志玲，如果到时候涨电价的话，大家说这个重电股是不是又有一波表现的机会呢？对，重电跟这个能源股的话，我认为它是一个长线趋势。我们可以看一下国际资金是不是这样的逻辑。昨天辉达大涨 ，AI 趋势大家看好，但是我们可以看到什么？现在今年最飙的竟然不是辉达，而是这个电力股。这个电力股的话呢，其实涨了189%，它比这个辉达的涨幅还要更大。那为什么国际资金会愿意去买电力股呢？最主要是因为就是我们提到的 AI 的趋势，它就是一个吃电怪兽嘛。对。那所以其实在2024年，根据这个机构所预估的一个资料来讲的话，其实这个电力的需求会持续性的一个攀升。那加上我们台湾都是高耗能的产业，所以这个当电价上来，加上后面要课这个碳税的话，成本会大增，所以就必须要买绿电。所以我们来跟大家报告一下，既然后面行情看好，如果你这里也会有点担心的话，那我们可以去找一些经过打底的能源股。像这一支是云豹能源，它是国内这个绿电交易的企业龙头，大概高达了27%左右，所以刚站上季均线，我觉得大家可以去做个布局。那再来就是看这个深威能源的部分，它的营收表现年增来讲高达80几%，其实也表现非常不错。这些股价都在年线附近打低档的，所以电力股长线布局，我觉得是可以。